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台糖冷冻的假心肉片出问题。台中市的食安处甲中央的食药署同步过来做检验，检验的结果出来了，2瓶拢验出有3肉精西布特罗。台中市是验出0.002的 ppm， 食药署是验出0.007的 ppm。食药署讲，到目前为止所抽验的台糖的猪肉产品，敢若台中市政府7包验出有3肉精，啊，到底源头是伫倒位？食药署讲会甲台中市政府会同专家做伙来调查。台中市府抽验1包台糖冷冻的猪肉片，22摆检验有21摆验出禁药3肉精西布特罗。台糖申请问题猪排复检，即摆复检的结果出来呀，确认是含有西布特罗。那它的量是0.001 ppm， 确认一个数值，那我们的数值就是0.002 ppm。因为验出禁药，台糖要求中央甲地方单位复检，所以伫昨日下晡6点25时，将有问题猪肉片送到食药署。昨日9点和食药署同齐进行复检，而且录影存证。暗时7点侦测到初步信号，今仔日透早9点半确认验出西布特罗。中央甲地方验出来的结果同款，台中市府验出来数字是0.002 ppm， 中央验出来结果是0.001 ppm。这个数值其实非常的低，其实就是接近我们的侦测极限。那在我们目前所检测的所有的这些样品里面，除了检验中的，那其他的都没有检出。说您以食安之名炮打中央，我对于中央没有任何意见，我只是不舍我们的同仁，那他们在这个过程当中。那被误解。台中市长罗世文强调，有偌济证据讲偌济话。食药署表示，目前无查到明确的资料，讲西布特罗对人体有影响，严格会刺激皮肤。也强调讲，目前已经抽验真济项台糖猪肉商品，拢无验出西布特罗，现在敢若7包有风验出来。食药署要和台中市府合作。和专家做伙讨论，调查西布特罗来源，而且继续抽验市面上猪肉产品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